来吧家人们，今天咱们吃肥牛金针菇，让我们一起做吧。首先我们把金针菇切掉根部，再用手啊给它撕成细丝儿。起锅烧水，放入肥牛，焯好以后啊捞出备用。起锅烧油，放入葱姜蒜，半罐的火锅底料，炒出红油以后啊，咱们加入一碗清水调味儿，咱们下入咸盐鸡精、白糖提鲜、生抽蚝油，再下入咱们的金针菇。开锅以后啊，下入自己喜欢的绿叶菜，焯烫两分钟，捞出放入大碗中备用。再把肥牛下入锅中，放入半勺的麻油，来点胡椒粉、水淀粉勾个薄芡，黏黏糊糊的你给它浇入碗中。如果你也喜欢家常菜，就帮好点个双击，点个关注呗，就是照屏幕戳两下子，你看啊都这么说了，你就给点一个呗，方便您日后查找，感谢您了。全部倒入碗中之后啊，放入一把蒜末，一把川椒段，再来一把葱花，咱们给它浇入滚烫的夜油，就可以开吃了。